OK， 然后我们3锁针起来，1、2、3。好，3锁针完之后呢，打4个长针在刚刚绿色记号圈的地方，独立的哦，好，1、好，爆米花针的关键就是说，这个呢，它的这个很像玉针的上面，它有一个锁针椭圆形，它就是爆米花针。那爆米花针在编织的过程当中，关键呢就是你必须要把你的钩针拿出来，这样子。好，接着我们对第3个锁针，好，第3个锁针再把它放大一点点。这个是一个长针头，它右边的这长针头右边这就是第3个锁针，拨进去，这样子。然后对着我们刚刚的预备针，好，穿透进去，预备针，好，这个针上这样穿透进去，然后直接把它拉过来，嘿，好，勇敢的拉过来，不要勾任何线，好，我们直接拉过来就可以了，直接拉过来，嗨，好，那最后呢，加一个锁针结束，因为爆米花针上面是不是有一个锁针？好，所以我们做完之后呢，加一个锁针结束，好，这样就完成了一个封起来的爆米花了。